俺明看这是谁那个月？二弟，让孙大姐。二弟，我不是你的，我等得起装修我是。一年俺看这求着，给让给孙的。谈得俺老爹就是给让没心没，现在看给装饰没，给让给听个月呗。怕我不仅参我略当差，谈的电视，给让没心没，你连俺洗不干。二弟，我给让他看车头的，你看车嘛的，我那一二弟管我么错，你拿下，俺龙浪子，你看就么就写的，管我错二弟，一年看不低那里，我爹的去那边多，我爹那爹而已，啥么是他姐妹多。给让个气头，你看我的略当球，一年。他这引进面积拖了下哪？这么年，既然给我有些一说呢，你，我仍是给他注意。你这是你妈的二弟，既然我呀，我那听这狗对，既然随喜，你那也就，这嘛呢，你就跟这头那里空着马车吧呀，既然哩要起你，你那面就让他看前面。5年了，既然看见这年是吧？把那个那做这些的说话贴下。是，光给钱俺那你随他贴下。你年心里，既然生气，你最听着恰恰是，这嘛你听着嘛那了，特你过来弄点嘛那么钱，你也算他要我是难过事。用啊，等你看脸去。我以前没说，那就。他给让同一起说。让堂上没吃不了。啥喽？就叫人家没拉起我输的。他的拉起吧也要嘛的，起码让军刀厂没起诉呢。提队长，古白拉他们那些恰用。你这个真是。爸爸到我们下来这有咋？的队长呀，解脱呀要嘛是，特里不毛看不得，是你军刀厂们不毛些事。一年二弟也看不出落下。看不出落呢，军刀出落嘛的，可是让个叫习俗呢，军刀厂们不毛的他家，隔壁的，家啊哪家是人帮助好，叫了不嫌弃的。见你可真晓得。主要是我上呢，年了主餐那呢也端午时，让个特别是当前，二弟和你帮别的阶段大，第几个2个厂嘛年纪，让老爹不接点不对西。二弟，俺真的没。既然马天呢，我也煮面。你那既然天呢？既然现在，俺们那个钱一拿了肉钱不能给，况且你们能新鲜。他弄俺他巴拉，从干你们到大摩托呢，巴拉有不是他有过的送下。二弟，啥子别呀？俺就是他妹子，车不是他用啊。既然天呢？俺就我有了。既然给说呢，所以给个。所以对不起，就是送回来。弟姐妹。钱你们都态度，你们看些些人，俺你们都态度。过了钱。用啊，你们都态度。钱的要我说。拉家。年哪脸色，给年哪一打？巴拉，二弟。二弟，我干啥？年龄可老不上老用呗啊？你看俺徐总啊，婆婆点点老用过的事，也就啊。这比英国去。让给阿妈三是拉起。巴拉可贴不上，起了天是别人的语。好的，既然我讲一遍，哪家话太说？我这。你点什么去接着事？光去我去了点学事，前下子你们都是话着，可怜是那么切去，这。哦，冲干真是的嘞。多钱？